陈总，有什么事儿不能在公司说，非得来这儿啊？没什么，就是想问你一下，最近跟沈侯怎么样了？怎么会问这个？我俩是出了点小问题。其实爱情这个东西啊，如果两个人要是真的不合适的话，也不用勉强。什么意思啊？我是怕，如果你们继续这样下去的话，沈侯迟早有一天他会伤害你的。如果注定结局是这样，那还不如长痛不如短痛。我知道您一直都很关心我。您刚才说的这些道理呢，也都是为了我好。但是我有我自己的想法，我也有我自己的解决方式。我和沈侯之间就只是需要磨合，我们没有任何原则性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您不用过于担心我们。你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上班了。那要是有呢？有什么？原则性问题。如果真的有，我会和沈侯一起努力的去把这个问题解决掉，也用不着您来操心。请。沈先生，有人找你。找我？谁啊？等一下啊！过来坐。随便坐。这半个月，你还好吗？你过得倒是挺好的。对不起。我知道你送外卖是为了我，那天是我的错，是我说错话了，对不起。能让这事儿过去吗？我算了一下，我的工资每个月除去要还陈志远的钱，剩下的如果节约点是够咱俩的日常开销了。你的工作可以慢慢再找，但是我不希望你再做这么辛苦的工作了，可以吗？沈侯，我需要你不是因为你多能吃苦多能赚钱，是因为和你在一起的时候我非常开心，我非常快乐，我不能没有你。我一直在想，如果我们的关系再进一步的话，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么多的误会了？那，
那怎么样再进一步？你不是跟我说你想结婚吗？你是认真的吗？我其实已经把户口本拿出来了，我只是一直没告诉你。他这么优秀，你又没工作，拿什么养活他呀？我肯定会找一个很好的工作，我一定会把您还有小小照顾得好好的，你妈就绝对不会再问别人借钱了。我可以的。对不起，小小，我不能跟你结婚。不是我不想，是你现在看看我，我现在这样落魄的样子，我怎么跟你结婚？我拿什么跟你妈保证？我能给你幸福吗？我可以什么都不要。可是我要，我是个男人，我要赚钱，我要让你过上更好的生活，我让你不再开口向别的男人借钱。我要正大光明的把你带到我爸妈面前，告诉他们，我可以养活你，而不是像你现在这样，依然这种想法、这种语气告诉我，你可以什么都不要。所以你不想结婚？我想，我太想了，可是我现在不能。我明白了，我走了。小小，对不起，你能不能再多给我一些时间？没什么好对不起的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梁小晨，你会做饭吗？我会啊。门没锁，自己开门就好了。谢谢姐。门口有拖鞋，自己换。阿姨这几天病了，有点乱。哟，你什么糊了呀？啊，有味儿啊？嗯，我面糊了，我刚到了。我感觉我跟厨房的关系好像总是处理不好。你需要我帮你吗？这样，你先尝尝我煎的牛排。哎呀，你是要我帮你试毒吗？这500多块钱一块呢。魔女做的饭果然也是这么的魔幻呀！你自己试过吗？我专门留给你的。我看要不还是算了吧，我看你这还有什么吃的，让我找找啊。
小陈来了。他还是不知道我到底想要什么。我在这段感情里，我已经很努力了，我也在拼命的为他改变。可是为什么我看不到希望？我不是不想结婚，我只是不想一无所有的跟他结婚。你明白我的？不是，我明白。你等会儿，他刚才来这儿是跟你求婚的。不是，猴子，我觉得我得说你两句啊，这事儿你不对啊，你这就有点矫情了，你知道吧？他能跟你结婚，就证明他对你是认真的，你这就叫身在福中不知福了。你知道我有多羡慕你吗？别说求婚，魏彤就是能答应跟我在一块儿。喝酒。哎呀，行了，过去了啊。这不小陈吗？那男的是？不是猴子，这肯定是个误会，这绝对是假的。这照片。小侯，你别再污蔑小小了，我对他什么都不会变，你别再费劲了。烦不烦啊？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，肯定是假的，啊，他不是那样人。满足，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没什么事儿。没什么事儿，你给我打电话。哦，好像是我打的啊。当然了。什么事儿啊？我跟他求婚了。你求的婚？嗯。姚晨，我真是小瞧你了，你女英雄啊！什么时候结婚？他拒绝你了。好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呀。挥别错的，才能跟对的相逢。分了手，才能有更好的等着你。可我没想着跟他分手。我跟他吧，你可能不太了解。他对我来说特别重要。就在他没出现的时候，我的世界只有两个颜色，一个黑，一个白。可是当他出现了，他就像一束阳光一样，把我整个世界都照亮了，还给我带来了五彩缤纷的颜色。这就是我离不开他的理由，这是他的魔力啊！我没有想到你对他这么迷恋。那如果你俩真不合适呢？不会的。大学的时候，你们两个是可以很纯粹的谈恋爱，享受爱情。可是等到了社会上，你们要共同面对生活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，两个人一样的人生观、价值观比什么都重要。要有一样的追求，要有一样的步调。现在的你，为工作努力，为现实筹措，他在干嘛？他追得上你的步伐吗？难道这个不会伤他自尊心吗？你们的问题会越来越多的，矛盾会越来越升级的，然后到最后你们就真的根本没有办法去面对。好了，行，我现在
不想再听这些事儿了，咱换个话题聊聊。那我们聊点什么呢？说一说我。你别看我跟你说的头头是道的，其实，在爱情面前，我才是一个十足的失败者。程志远是我前男友，你知道吧？他跟你说的。他还跟你说什么了？没了。他就没有告诉你，我们俩的开始是因为我的阴谋。我为了能跟他在一起，在一个下着大雪的天气里，把他约到了我们学校的实验室。你找我来，有什么事儿跟我说吗？我们直接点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很好啊。做你女朋友怎么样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还没想交女朋友。现在可以开始打算了。好，那你容我考虑一下。你有2个小时的时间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让詹姆斯把门锁了，也就是说，在未来的2个小时的时间里，这里只有你和我。你有这么赶时间吗？我只是不喜欢拖泥带水。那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我的答案。说2个小时就2个小时，你有的是时间慢慢考虑。计时开始。知道了。詹姆斯，詹姆斯，詹姆斯，詹姆斯。坐这儿。怎么了？你发烧了？如果你不喜欢我，不想跟我在一起，不要在这个时候对我这么好。过来。给我。Lucas，你想好了？是，我想明白了。Stop。
什么？其实从一开始我就知道，他根本就不爱我，就连喜欢也只有那么一点点。但是对我来讲足够了，因为我很自信，我觉得我那么优秀，他会慢慢爱上我的。我们大学毕了业，我收到了他所在公司欧弟的 offer， 当时所有的人都在祝福我们，可是没想到。志远，你怎么了？胳膊怎么了？胳膊动不了了。我没有想到这场意外，居然改变了一切。其实我跟他相处的这2年，我们也不像正常情侣那样，我们也就是牵牵手，拥抱一下，甚至连接吻都很少。所以我有预感，我们不会坚持太久了。那后来呢？后来他回了中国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很快又回到了美国，并且很决然的要跟我分手。几天前，我在欧弟辞职了。你辞职了？那你怎么都没跟我商量啊？人家是为了你才进的欧弟。我有别的打算，我打算回国创业。你要回中国？那我们怎么办啊？我朋友和家人都在这边，我总不能跟你回中国吧？你想过这些吗？还是说，你根本没有打算让我跟你回中国？我从来就不在你未来的计划里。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未来，而不是在谁的计划里。给了。不。为什么突然要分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以为他爱上别的女人了，所以我就赌气答应了跟他分手。可是我后悔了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的手机已经换号码了，所以我们就失联了1年多。后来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知道他在寻找创业伙伴，我就顺着消息找到他，想加入他的团队。我没有想到他会答应，可是他对我的态度，就好像我们之间那段感情从来没有发生过一样。他这么渣呀？后来乔宇也加入了，我们3个一起创建了 DH。其实我在他身边的时候，有很仔细的观察过，可是我并没有发现他有任何暧昧的对象。我就是觉得他这个人都变了，又说不清楚是哪里变了。他对所有事情都变得很冷漠，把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在工作里。你知道吗？那个时候我为了引起他的注意，我甚至陪他加班。我还很讨厌乔宇，因为我幼稚的觉得乔宇来了，让我在他心里连能力很强的这个地位都不保。所以你还说我是迷恋，你不也一样吗？我一直觉得陈志远对你有意思。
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你别想多了。你一定要相信我的第六感，我很了解他的。程志远这个人，对所有人都很好，只有对你，在你的事情上，他的情绪总是表现得很特殊。他跟你说过他有个妹妹吗？他有个妹妹。对啊，他跟我说过，我跟他妹妹感觉很像，所以我觉得他对我好，可能是因为出自于这种情愫吧。你不觉得这个听起来特别像大叔欺骗小女孩的一种套路？其实跟你说了这么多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感情就要当机立断。如果你决定不分手，那不管有多少的误会，不管有多少的阻碍，你都要想尽一切办法去解决。但是如果你一旦决定分手，你就要快刀斩乱麻，不要像我一样拖拖拉拉，这样你才有空间去追求你自己的幸福。你喝了一宿啊？不是，你换个姿势也行啊。你告诉我这什么酒啊？这怎么喝不醉啊？这不含酒精。不是，你不能喝了！别！一宿了，大哥再喝糖尿病了。你可真行。我本来觉着吧，失恋了，留着胡子喝顿酒特酷。现在看你这样，一点儿都不酷。我告诉你，咱俩从小就认识，你一直都是意气风发的样子。什么时候像现在这样过？你让一个女人折磨成这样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行就在一起，不行就拉倒。大男人就得坦荡一点。照片的事儿，你要是真是特别在意，你就直接去问他去，总比你在这自我折磨好吧？啊！我告诉你，沈侯，这次你别说我不站在你这边啊，你要还是现在这个样子，严小晨有一天要是不小心真的被谁抢走了，你可别后悔。你回来了，你没吃饭吧？我给你弄吃的去。香香，对不起，我想通了。本来我是想，等我有能力的时候，我再风风光光的娶你。可是比起未知的将来，我发现我更怕你提前被别人抢走。傻瓜，有没人和你抢？不哭，哭了就不漂亮了。香香，我们结婚吧。行业渐受风头追捧。据统计，上半年国内电子商务企业已经完成23笔融资交易，总融资规模达到3.3亿美元。请假了没？不会不记得下午要去干嘛吧？总融资金额达3.37亿美元。6月份，
共有9家企业宣布获得风投，总规模超过1亿美元，为电子商务行业融资史上最活跃的月份。企业掀起自建物流风，物流体系已经成为限制电子商务发展的瓶颈。货不对版，难以验货后付款，已成为网络购物的致命伤。跟谁发消息呢？小这么点名啊？开会的时候就分神，小心我跟森迪姐举报。举报别人之前，先检讨一下自己。这份报告写得一塌糊涂，到我办公室来一趟。哦。喂。沈总的文件你帮我给他吧。希望我出来的时候还能再见到你们。加油加油！老板，你的资料。好，放等吧。怎么？还有什么事儿？我下午想请个假。请假？干什么呀？我要跟沈侯去领证。怎么了？不行吗？小常，这件事情你能不能缓一缓？为什么？有些事情我需要去确认。我结婚，你要确认，不是你要确认什么呀？你这人怎么管闲事管得那么宽啊？反正我不管，你就算我旷工，扣我工资就行。严小晨，你能不能就听我这一次？就这一次。不能。喂。好，那就周5下午。不行，不能来我们公司楼下，我把地址发给你。再见。你好。我们现在该干什么呀？我也第一次来，你问我。来，排队先。你好。是不是得拿这个表啊？表在哪儿呢？幸运快乐，去那边分拣。表啊，不管，先那个正。啊，这我的。好的，去那边照相啊。好，谢谢。你好。哎，你好。这是他的。哎，好的。这是我的。照片拍了吗？什么照片？那先去那边婚检，然后去那边拍照，好吧？好了，谢谢啊。来。谢谢。婚检。
接下来我会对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迟到了，对不起。好，没关系，坐吧，下不为例啊。接下来我会对各领域的投资项目做一下综合的评估。商业用房的供求矛盾现在是比较突出的。其实，在前几年经济过热的时候，商业用房还是比较畅销的。但是随着国家宏观调控政策的实施，这几年处于下降的趋势。但是商业用房的住房面积又不断增加，就加剧了这种供求关系的矛盾。所以我建议，我们的项目重心应该从房地产行业转向于新兴的互联网金融行业。好，就这些。你还有要补充的吗？没有，挺好的。好，那就散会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迟到了，把东西收一下。哎，放着放着，我来收，我来收。哎，潘娜，程总下午什么安排啊？程总，我看一下啊。下午2点，爱因斯坦咖啡厅，深思集团董事长。哦，谢谢。我知道您一直都很关心我，我和沈侯之间就只是需要磨合，我们没有任何原则性的问题，所以我有我自己的想法，我也有我自己的解决方式。那要是有呢？有什么？原则性问题。我跟沈侯要去领证，这件事情你能不能缓一缓？有些事情我需要去确认。哎，问一百问。程总，我们到了。程总，哎，老李，半个小时之后来接我。好。